辛苦了，我会帮你扫地，然后我要帮你做家事，然后我爱你。妈妈辛苦你了，母亲节快乐。阿嬷辛苦你了，谢谢你每天帮我做那么多的事情，谢谢你每天的关心，以后我会更加的用功，更加的可以让你感到骄傲。谢谢妈妈辛苦的生下了我，那母亲节快到了，祝你母亲节快乐。一年一度的母亲节要祝天下的妈妈母亲节快乐，那么所有伟大的母亲们在这个属牛的日子，让我们感恩也祝福母亲节快乐。妈妈辛苦了，祝你母亲节快乐。母亲节快乐，我爱你，妈妈。妈妈辛苦你了，谢谢你每天在家里帮我们处理家里的家事，还有帮我们煮饭。我会再努力用功读书。妈妈，我要帮你做家事，我想要帮你拖地，我爱你。妈妈，我爱你。